还有一个1968年属猴女，她身上有没有灵性？1968年属猴的。啊？他前世做过飞行员。什么啊？他前世做过飞行员。哦，飞行员啊。所以他特别喜欢坐飞机。喜欢坐飞机啊？他有没有灵性呢？我看。他的妇科很糟糕，在他妇科上有灵性。要多少小房子？看看有他有打胎的孩子还没走，一个小男孩。还没走啊？给他念56章吧。56章啊。